好，时间差不多了，我们准备开始啊。简单自我介绍啊，我是来自 Tetrate IO 的赵浩斌啊。我们公司是主要是从事服务网格，还有网关，还有 Watson 的一些开源和产品的一些工作。大家好，我叫刘信卓，来自于腾讯，目前是在腾讯云服务网格团队，主要是参与那个 Service Mesh 的研发工作。今天很高兴给大家一起和华斌一起，想从几个方面给大家聊一聊 Envoy Gateway 这个项目吧，就是说为什么我们说它是云原生时代的 API 网关，那会。好，首先感谢大家抽时间参加今天的分享然后在这次分享之前，我想先问一下大家啊，有多少人在我们这次分享之前听说过 Envoy Gateway？注意不是 Envoy 啊，是 Envoy Gateway 你们举个手吗？OK，还是蛮多的啊。那么有多少人尝试使用过或者正在使用 Envoy Gateway？OK，谢谢大家啊！看大家很多人还听说了，因为其实我跟大家有交流过，私底下就问大家知不知道 Envoy Gateway 啊？有的人说我知道 Envoy，我知道 Gateway，但是我不知道什么是 Envoy Gateway，很有意思啊！所以说我给大家希望这次介绍之后，大家能够了解什么是 Envoy Gateway，以及 Envoy Gateway 的在我们云原生生态的一个意义。好。Envoy Envoy 大家都比较熟悉了，它是那个一般来说我们最开始了解 Envoy 是作为 SDO Service Mesh 的一个 sidecar 代理去了解的因为它最开始出现在我们国内大部分是这个角色出现的，但实际上在 Lyft 公司他们开源的 Envoy，他们最开始在 Envoy 是作为一个边缘网关使用的，所以说 Envoy 它是一个定义就是。为云原生应用设计的开源的边缘和服务代理，它是这么一个定义然后它理念是对基层的网络通信透明，就像我们 TCP 的数据包的解包、封包，还有它的传输，对吧？我们的应用不用关注一样。那么 Envoy 的设计理念是，我们应用也不需要关注我们基层的负载均衡、基层的路由、限流、重试这些。通信的细节，我们应用程序也不应该需要关注，这是它的一个设计理念。所以它实现的能力是基层的一些流量的能力，对吧？我们有负载均衡、超时重试断路器，然后基层路由，然后可见性的、可观测性的一些能力，日志、电量跟踪、需求指标、安全通信、防控控制等等安全能力。这个我就不细讲，因为大家都比较了解了，我就过一下然后我们讲一下为什么我们有这么多网络代理，对吧？网络代理是一个非常成熟的一个产品的一个系列，不管是开源还是在我们传统的一些 IT 厂商产品里面是非常成熟了。那么为什么说我们还需要一个新的 Envoy，对吧？需要一个新的网关产品叫 Envoy Gateway。我认为它的一个本质的区别，是吧？Envoy 和传统的网络代理的一个本质区别，它就是为云原生而生的一个网关，一个代理。它是这么一个区别为什么这么说？因为我们知道，在所谓的传统的代理诞生的年代，大概是在20年左右，是吧？20年前左右，大概是比如说 NGX 应该是18、19年前诞生的。那个时候的时代我们的互联网的后端，我们的一个所谓的代理的后端，它是一个什么？是一个什么情况？它是一个到多个那种大型的。商用的服务器，Service 是吧？IBM 那个一个服务器，它可能它的设计的是高可用的硬件高可用，它有多个 CPU、多个网卡多个网络，它的硬件的设计高可用，可以保证你小数点之后8个9、9个9的可用性。那么我一年时间我就宕机是吧？宕机可能就几分钟。就这种情况下，我们可以看到一个网络代理的后端，它是高度静态的。我们不需要去修改它配置，我们偶尔改一次配置什么，可能你要去做业务升级，我们一年就这么一两次，那个时候我们是可以忍受的，因为可能大家如果说是做传统 IT 厂商的话，有这个经验我晚上半夜3点钟、4点钟去升级一下、重启一下去改下配置这个是可以接受的。但是我们在云原生时代，我们的
应用都是由微服务组成的，大量的微服务，我们部署在什么地方？部署在开发室里面一破的部署，然后它后端是一些什么 x86 的服务器，但服务器的可靠性没这么高啊，没这么高，因为我们要考虑到成本的原因。我们后端大量的应用，我们面对海量的那个流量，我没有这么多成本去买这些大型的服务器去承担它，所以说这个时候我们的后端的服务器是比较脆弱的。但是我们的微服务的理念是说，我们的微服务是无状态的，我们是一个牲口，是吧？死了就死了，我们重新再创建一个出来就可以了，它不是宠物啊，这是的理念。所以说，首先微服务后端的那个实力，它是可以被杀死、可以被迁移的。其次，我们因为互联网应用的一特点，对吧？它有高峰有低谷，所以说我们在开发室里面有收扩容，我们一些收扩容策略会在业务高峰的时候把拉起新的实力，业务低谷的时候去缩减实力，去节省成本。所以由于各种各样的原因，可以看到我们目前的这个情况下啊，后端的应用它是一个高度弹性的、不停变化的这么一个应用。所以说你的后前端的一个网络代理，如果说你再是一个传统网络代理的话，那么我去改配置的话啊，基本上这个配置就非常困难啊。当然我们也做了一些优化，比如说我们可能会做一个链接的抽水，对吧？链接抽水，如果配置变化之后，我对前端链接抽水啊，等一段时间之后，我再链接啊都关掉之后，我再重启重新加载。但是这个抽水的话，实际上也有它的问题。比如说我抽水的等待时间太长，那么我配置永远很长时间不成效，那么请求过来的处理可能发送到错误的后端，抽水时间过短，那么导致前端的业务被链接断掉，然后用户会有影响，那这些都是问题。当然这个并不是说传统的网络代理做得不好，是因为他们所处的时代决定了他们只能这么设计啊，他们没有办法去预见到20年之后的情况。而 Envoy 我们知道什么时候去创建的吗？它是在16年左右，16年的时候 Neft 公司他们从一个单体的应用向一个云原生的一个微服务的架构去转型，这个时候他们发现有很多问题，对吧？所以说他们就创建了 Envoy 去尝试着去解决这些问题。所以说 Envoy 在创建之初他已经考虑到了云原生应用的这个高度弹性动态变化的一个特点。其中最重要的，我认为最重要的和本质的一个区别，我存在的区别就是它支持动态的配置啊，因为我们的那个应用是动态的，所以说我们的配置也是动态的。那动态配置就是很简单，它支持从一个配置服务器建立一个长连接，对吧？啊，这个配置服务器它会去监测后端的实力的变化，实时的监测，然后同时也可以从用户侧去输入一些策略，安全的策略，对吧？用户的策略，所有的这些配置变化、策略变化都可以通过一个 TCP 的长连接，把那个变化的配置实时的推送到 Envoy 的内存里面去。这个时候客户来一个新的请求，我们马上可以用新的一个配置去应用它，啊，所以说它的配置是及时生效的，这是它最大的一个本质的区别吧，我认为是啊，就是为什么它是云原生架构而生的一个代理。其次就是说它内置了很强的可观测性的能力，啊，我们不再需要通过 SDK 是吧，从代码中去做一些代码的注入啊，它直接就给你提供了那个 Matrix Tracing Login， 然后同时也可以对接很多后端Skywalking Jaeger Prometheus， 还有这是 Open Telemetry 的标准的，所有的后端都可以对接。那这些数据之后，你可以生成 TOP 图，生成一些统计图表产生告警，对吧？你可以及时的发现你的系统中潜在的问题去处理它，哎，那出现问题之后也可以快速定位这个问题啊，这是另外一方面。好，另外一个就是Gateway API Envoy Gateway 他们在创建的时候，它是以Gateway API 作为它的管理面的一个对外的一个接口的啊。我们知道在 KBus 里面，它以前是使用什么？使用 Ingress 啊，作为我们的管理它的南北向流量的一个配置的一个 API。但是 Ingress 我们可以看到这里，但是它能力是比较有限的，它可以按照 host 的进度流，按照 pass 进度流，然后它可以配置一个 TS 证书啊，基本上就这个能力了。而我们在网关侧的话，实际上有很多需要很强的能力，是吧？比如说我们要去做流量的拆分，我们要做一个
做一个那个灰度发布做量拆分，然后我们做限流啊，这些能力对于它这些能力，即使我们在数据面的代理上面有这个能力，我们通过这个 API 就没法暴露出来啊，没法去配置。然后为了解决这个问题怎么办？就说很多的 ingress controller 的那个的实现啊，他就去做了一些扩展，包括我们对annotation 进行扩展啊 ，annotation 它非结构化的，你扩展的话不太好处理啊，有时候甚至去制定自己的 CRD 去抛弃了 ingress， 制定自己的 CRD 去配置那个流量啊，就导致了生态的分裂，对吧？你没法从一个从 ingress 本身的那个制定的原则就背道而驰了，你没法通过统一的一个 API 去配置这个流量。然后为了解决这个问题，K84 的网络工作组就创建了 Gateway API 这个新一代的流量管理的 API。首先它具有更强的流量管理能力，它可以基于 ATP 的 header 做任意的一个匹配的路由，对吧？然后可以对 ATP 的 header 进行修改，支持按照权重的流量的拆分支持 gRPC、UDP、TCP 的路由这些能力都是在那个 ingress 上没有的。同时它的还有一个亮点，就是说它是一个基于角色的资源模型，就是你同一个，因为它的资源，这样那个大家看那个资源树是吧？资源树上不同层次的对应的资源，它可以有不同角色去配置。比如说我是一个开发者，我只关注什么？我只关注我的流量进来之后怎么路由到我的应用上面去，对吧？那么我就不需要关注那个我帧数怎么配，我端口怎么对外暴露，这是一个集群管理者的问题，对吧？另外一个的话，即使我们提供这么多能力，很强能力，对吧？我们还需要扩展，因为在 API Gateway 上的扩展能力是非常非常非常重要的，所以说它还支持了很强的一个灵活扩展的一个能力。比如说，你可以把流量导入到任意的后端，你可以支持自定义的 filter 和一些策略去进行扩展这是它的一个很强的一个能力。然后 Envoy Gateway 采用了 Gateway API 的话，就可以完全的充分的把 Envoy 自身的这个强能力就通过 API 管理面 API 暴露出来为大家所使用另外一个问题我想聊的就是从 Envoy Gateway 到 Service Mesh， 就是从边缘网关到一个服务网格我们采用服务网格是吧，有很多我跟很多人聊过那项目聊过，他们觉得服务网格很好，想采用它，但是遇到一些问题，遇到一些困难比如说我 LY 的资源占用，我是否把这个成本的付能够被这个收益对吧，我的服务治理的收益能够覆盖掉，我运用迁移从 SDK 的方案迁移到一个服务网格的方案，这个迁移是否足够平滑如果出现风险我怎么回退我有没有风险我的运维团队，我的开发团队有没有足够的经验因为 Envoy 和 Istio 它本身它都是非常复杂的，对吧？有没有足够经验去有这个信心去说我能够把这套基础设施运维起来，就出现问题的时候能够及时的解决这些问题另外一个问题就是说，其实Service Mesh 很大程度上是由运维团队去驱动的，开发团队因为它已经有它的 SDK 的方案了，它去推动它去推翻自己以前方案去从上一套新的方案的话，它是有风险的，它可能不太那么愿意这个是我们可以考虑从边缘网关开始着手。为什么呢？因为 Envoy Gateway 它采用了 Envoy， 所以它提供的能力其实从服务网格里面的能力，我们可以看到南北向的能力和东向的能力 99% 是什么？是相同的，都是什么？都是做负载均衡，对吧？都是做一些流量的控制，都是做限流，你可以看到其实没有什么区别，它唯一的区别就是说你是一个入口流量还是一个内部流量所以说你在 Envoy Gateway 上，对吧？在你边缘网上采用 Envoy Gateway 的话，你可以获得这些能力，同时你可以让你的开发人员和运维人员能够熟悉 Envoy 能够熟悉 Envoy， 能够获得足够的信心之后，这个时候如果说在某一个阶段 OK， 你的企业你的组织决定说我希望从像 Service Mesh 去过渡，因为我希望用到在服务网格内部，对，用内部也用到这个流量治理的能力，以可见观察性的能力、安全能力。这个时候，你可能会有更多的信心这是它的好处。另外一个好处是说，因为 Envoy Gateway 他们也采用什么 Gateway API， 同时 Gateway API 它里面有一个叫做 Gamma 工作组，就是 Service Mesh for Gateway API for Service Mesh， 就是
我们在服务网格内也会采用 Gateway API 去做治理。其实在 EC2 的最新版本里面已经有了 Gateway API 去做内部流量治理的这么一个支持，只是它是 Alpha 的版本。所以说未来的一个趋势是什么？趋势就是说我们的可以采用统一的一个管理面的一个接口，对边缘网关或服务网格内部做个管理。所以看到大家看到这是一个非常什么非常平滑的一个过渡方案，你的数据面和管理面都是统一了，所以说你去过渡也是很方便的，很方便的。好，下面请那个Xunzhuo跟我们分享后面那个Envoy Gateway项目的一具体情况啊，社区的一些运作，谢谢。大家好，就是刚刚华斌给大家介绍两个Envoy Gateway 的很重要的组成部分。第一个就是 Envoy Proxy， 对吧？它是那个一级的数据面，然后还有 Gateway API。Gateway API 呢是一级的配置语言。那接下来我给大家更多的聊一聊一级本身这个项目。首先我想给大家聊一下，就是为什么我们社区在开发了 Envoy Proxy 之后呢，还要推出一个一级这个控制面的这样的一个项目？因为如果大家接触过EnvoyProxy 这个代理的话，可能会有很多感受吧。首先它很强大，同时强大也有它的代价，就是它在使用上其实还是很复杂的。就我们如果要基于EnvoyProxy 去构建一套控制面，然后在K8S 集群里面去跑起来，其实在这中间呢，其实是需要很多的知识积累的。比如说我们要了解EnvoyProxy 什么是 xDS 这个机制，对吧？ xDS 里面它把 Envoy 它把配置抽象成了不同的部分，有什么 CDS EDS LDS RDS SDS 就很多很多的 discover service， 然后它其实本质上这个机制就挺复杂的了。然后同时呢，我们还需要去了解 EnvoyProxy 它本身的配置，其实它也是很需要很多 networking 相关的一些知识积累的。那这就是一级诞生的原因之一，就是我们发现 EnvoyProxy 在实际落地的这个过程中呢，它是有很高的使用门槛的。第二点呢，就是因为有这些门槛，开源社区也出现了很多各种各样的产品，对吧？像国外的有那个 Abandoner 的 Emissary， 还有 VMware 的 Contour， 然后还有 Solo 的 Glue。然后国内的话有那个阿里巴巴最近的 Hygris， 还有比如说像网易的 Hango 这样的产品。然后但是呢，在各种这样的控制面的这种产品出来之后，其实我们也可能会发现说我们不同产品之间围绕着安全和那个控制平面，我们其实是做了很多重复的工作的。所以说基于这两个原因，EnvoyProxy 社区推出了 Envoy Gateway 这个项目。然后在去年的五月份，那个 EnvoyProxy 的创始人 Matt 他联合了 Ambassador， 然后 Fidelity、 Tetrate 还有 VMware 发起了这个项目。然后因为大家看到了这样的好处，比如说供应商我们只需要关注于扩展以及一些管理平面 UI 上面的增值功能。然后对于 EnvoyProxy 社区本身呢，我们降低了那个 EnvoyProxy 使用的门槛，然后让大家能够开箱即用，这样也能够带来一个正向的循环吧，因为有更多的使用 EnvoyProxy 的用户了。然后这里还有一个背景，就是CNCF 的两个 API 网关项目 Contour 和 Emissary 也是这个项目的核心的维护者，然后未来也会逐渐的使用 Envoy Gateway 作为它的内核，然后达到一个目标，就是希望能够统一，就是基于 Envoy 的Ingress Kubernetes Ingress。 然后刚刚给大家介绍了那个一级的个 background， 现在想给大家聊聊，就是一级我们在V0.1.0 这个最初的版本做了一个比较重要的事，就是说我们确定了一级的四个目标。然后第一个目标呢，就是一级希望提供一个 expressive API， 也就是说我们希望能够提供一个既简单同时也富有表现力的 API。 它有什么好处呢？就是我们在使用 EnvoyProxy 的时候，或者使用 Envoy Gateway 的时候，我们能够屏蔽掉底层的 Envoy 的一些技术细节，让大家能够开箱即用。
当然这里就基于那个 Gateway API 做的。然后第二点就是 batteries included， 就是说以及它是本身自带着这些 电池的。那这个 battery 是什么呢？就是 EnvoyProxy 嘛，就是它数据面的组件。它的主要的目的就是说能够简化 Envoy 的一个部署和管理的一个能力，就是以及它会自动的通过你用户创建 Gateway 和Gateway Class 这种资源之后，然后会创建在集群里面创建 EnvoyProxy 这个具体的实例资源。然后第三个目标呢，就是 EG 它希望支持是 All Environments， 就像当然第一点我们最主要支持的环境就是 Kubernetes， 但是在项目的后期我们也不排除就支持非 Kubernetes 以及包括多集群这样的一些架构的环境。然后第四点也是 EG 很重要的一点，就是 EG 需要提供很灵活的 extensibility， 就是它能够让供应商或者说团队用户能够灵活的扩展的一些功能吧。就比如说像 0.4 那个Abandoner 主要在 EG 里面实现的基于 gRPC 的一个 extension 的 hook 去实现xDS 配置的一个 patch 的功能，当然还有上一个版本那个来自 Tetrate 的 maintainer 实现的 Envoy patch policy， 类似于 Istio 的 Envoy filter 这样的一个机制，然后去解决那个我们通用的 API 无法去覆盖所有场景的问题。然后下面我给大家简单介绍一下 Envoy Gateway 的一个架构。然后大家可以看到右边这幅图，然后我想从两个方面来介绍 EG 吧。一个就是 EG 使用的 configuration， 就它使用的配置主要是两部分，一部分是 static 的，就静态配置，这部分配置呢是在 EG 启动的时候就需要去指定，当然如果没有指定它会有一些默认值。然后第二部分 configuration 就是动态的，这动态的配置呢主要有三个一个方面吧。第一个方面就是做那个EG 的 infra 的 management， 里面有 Gateway API 的 Gateway Class、Gateway， 还有 EnvoyProxy。这里的 EnvoyProxy 它不是具体的实例，它是我们 EG 抽象 EnvoyProxy 的一个 CRD， 它用于去定义说我们自动创建在集群里面的 proxy 的一些资源信息，比如说它的 service 的 type， 还有 service annotation， 还有 replicants 数之类的。然后第二类动态配置就是具体做流量治理的，就是 Gateway API 的各种 route 资源，有 HTTP route、gRPC、TCP、UDP route。然后第三类动态配置就是，主要是解决扩展性的能力的 Envoy patch policy。我们可以在集群里面创建这类资源去自定义xDS 资源吧。然后第二部分想给大家介绍一下，就是 EG 的构成的组件。就我们可以从下往上面看，就是第一类就是比较重要的 provider 可以理解为 EG 所运行的一个环境，比如说我们是在什么使用什么去做服务发现，去做配置的持久化的。然后当然我们现在支持的是 Kubernetes 的环境，未来也可能会支持一些其他的更多的环境。然后和 provider 所绑定的就是 resource watcher， 就它主要是的作用是用来动态的去 list watch 那个集群里面的动态配置。然后 EG 把那个配置给fetch 到它的 memory 里面之后呢，它有一个组件叫做 resource translator， 它的作用就是把这些配置转换成一些中间的状态。中间状态我们在这里把叫做 IR， 就 intermediate representation。然后在 EG 里面主要有两种 IR， 一种是 infra IR， 另外一种是 XDS IR。 infra IR 它主要是记录说我们把配置转换成具体的集群里面的 EnvoyProxy 的一些资源的一个中间状态，就比如说我们记录了一些 deployment 和 service 的端口啊，各种这样的中间状态的信息。然后第二类 IR 是 XDS IR， 主要是去记录我们要下发到数据面那个 xDS 资源的一些中间状态。然后我们翻译出了这两种 IR 之后，分别会被 infra IR 会被 infra manager 所使用，然后在集群里面动态的去创建出了 EnvoyProxy。 然后 xDS IR 会被 xDS translator 使用，然后通过 xDS 的 server 去下发到那个数据面的 EnvoyProxy 里面。
然后刚刚给大家介绍了它的架构，我简单的举个例子，就是说如果我们要使用 EG 的话，其实是一个很轻松的事情。我给大家用 Gateway API 来举例子。首先可能我们的基础设施的供应商会在集群里面安装 EG， 然后他会创建一个 Gateway Class， Gateway Class 就是 EG 嘛。然后集群里面的运维呢接到一个需求，就是说我要去暴露8080的端口到集群之外，那他就会创建一个对应的 Gateway 这个资源创建之后呢， proxy 它就会自动的被 EG 控制面给创建在集群里面。然后我们对应的后端的开发者，他也只需要关注于他自己本身想暴露的服务和端口，以及一些域名信息，包括一些可能这里没有介绍更多高级的作用，就比如说他可以通过rules 里面去指定一些 filter 去做更多的扩展功能，流量治理的扩展功能。那至此呢，其实我们在集群里面就已经有可以使用的EnvoyProxy 了。其实在这个过程里面，大家其实能够感到说我们其实没有太感知 EnvoyProxy 的存在的，也就是说我们屏蔽了它的技术细节，就让大家很轻松的能够使用到 EnvoyProxy。 最后我想给大家回顾一下 EG 在开源以来就是这六个版本的主要的一个 roadmap。在 0.1 我们去年5月份主要是集中在设计 EG 本身，然后在 0.2 我们也实现了核心的 EG 的设计，然后也在 GitHub 上建立了测试，包括 E2E 还有集成测试一些自动化的一些流水线，包括我们也建立了EG 现在的官网，然后也完成了 Gateway API 的 Conformance Test 的自动化。然后在 0.3 这个版本呢，我们主要是实现了Gateway API 的一些高级功能吧，比如说有 TCP、UDP、gRPC 这样协议的 route， 还有实现了一些什么request mirror、什么 header modifier 这样的 extended filter， 包括还有 reference grant 这样的Gateway API 的权限控制的一些模型，还有限流，还有认证的一些能力。然后在 0.4 的话 ，EG 主要是集中在自定扩展这个主题，然后实现了基于 gRPC 的控制面的扩展机制。然后也提供了 Helm 这样的安装的工具，以及我们也提供了 EGCTL 这样的命令行工具，用于简化那个 EG 的使用、安装还有运维。然后在 0.4 这个版本，我们主要是集中在 EG 的可观测性的建设上，我们实现了 EG 数据面的可观测性，也实现了基于 Envoy Patch Policy 去自定义 XDS 资源这样的一个机制。然后在今年的11月份，我们下一个版本主要的 milestone 就是需要去实现 EG 的控制面的可观测性，然后我们也会提供一些 EG 的性能测试。然后因为 Gateway API 它本身发展还是比较缓慢的，就是它其实提供有很多流量治理的功能，它其实现在还是在讨论之中。所以说我们EG 的我们社区的一个想法就是通过policy attachment 去把有些流量治理的功能，我们通过 policy attachment 去实现。然后未来如果说 Gateway API 去实现了这套API 的话，我们也会在 policy 里面慢慢的把那些 API 给 deprecated 的。然后在过去一年的时间里，其实 EG 的发展还是挺快的，我们积累了很多的 contributor issue 还有 PRs， 也很感谢就是参与到项目的贡献中的同学。最后就是这里上面有 EG 的官网以及它项目的地址，感谢大家来收听这个议题，如果有问题可以大家一起讨论。非常感谢对这个 Gateway 的介绍。我有个疑问了，因为现在刚才前面这个也提到，就是因为的这个编车和这个Gateway 以及现在大家都在谈的 Ambient， 是不是都是面向这个负载均衡这样一个场景？但我理解，不管其实前面也提到，不管南北流量、东西流量还是 Ingress、Egress， 99%功能都一样，为什么会搞出这么多版本？不能像 Nginx 一样一个版本就搞定？然后那个这个 Gateway 还从 0.0 到现在到这么多版本了，还功能还比较弱小。其实这个我觉得你提出的是一个问题啊，我们说为什么有这个现状，对吧？
其实这个现状，因为我觉得是这样的，就大概最开始去做这个事情的时候，比如说我们最开始有 Ingress 对吧？啊，有 Ingex 的 Ingress Controller， 这个时候我们是做什么？我们做南北向流量治理。后来 STO 提出说我们要做 Self Match， 我们要做，它主要是东西向治理，但它也做了南北向，它有 STO Gateway。啊，这个时候我们可能不同的社区又意识到我们中间有割裂，对吧？这个时候，假如说我想通过一套 API 去同时去管理南北向、东西向，那是一个非常合理的需求。就像你说的，非常合理，因为它的功能是99%重合的。为什么我们要搞两套机制，对吧？两个实现去做这个事儿，就这也是为什么 Envoy Gateway 这个项目出现的原因之一。因为我们之前看到大家生态这么割裂，对吧？刚才迅总也讲了，我们有不同的 Ingress Controller 实现，大家实现的。可能数据面现在大家推向于 Envoy， 但是控制面大家各不一样，对吧？都有自己的 API， 所以说这个是为什么 Envoy Gateway 出来，也是为了说，大家在开源社区或者是产品这个界面上面，他去希望做一个，达成一个共识，做一个统一。不光数据面要统一，我们的控制面也希望能够统一到 Gateway API 上。当然，这并不是说我们厂商就不能做事了，但厂商还是可以基于它在做自己的创新。做自己的增强，做一些商业化的方案，啊，但是至少我们的基础是这样的，就类似于我们以 K 八四举例，啊，我们在 CNCF 里面有个 K 八四项目 ，Kubernetes 项目，我们阿里云、Google 云、AWS、腾讯云都可以在上面去做它的托管服务，类似的，但是我们的 API 是一样的，对吧？我们对用户提供 API 是一样，我们也希望做这个事情，就是我们 Gateway， 它也提供同样的 API Gateway API， 啊，给应用户，但是我们的实现可以有不同的厂商提供这个实现。我们的数据面它都是用的 Envoy， 啊，另外一个问题就是 source mesh， 它实际上现在目前，大家之前有这个生态割裂的问题，现在也意识到情况，也在做这方面努力。就是说，我说为什么我们有 Gamma 这个工作组，对吧 ？Service mesh 啊 ，Gateway for Service mesh 这个 initial， 这个 initiative 这个原因，就是说我们希望在service mesh 里面也使用 Gateway API 去做东西向的治理。所以这个时候最终的一个愿景是说。我们的控制面对用户来说，它是同样的 API， 通过同样的 API 去做所有的流量治理，啊，这就是最终的一个愿景。哎，我理解哈，就是 proxy 这个，因为有过去的历史问题，所以但是从去年开始 ，ambient 和 gateway 这两个都是重新出发的，为什么不统一在一起呢？他们只是一个数据面的实现不一样。其实如果说你关注到的话，我们这次。会议里面还有一些其他分享，比如说华为的 KMesh 对吧？他们在 Carol 里面想做牺牲治理，其实这都是数据面不同的实现，但是它的管理面对你来说，对用户来说至少是逻辑上是不感知的。你使用他们的服务，你安装完了之后，它可以不同的实现，数据面，但是你的控制面，后面我们希望都是 Gateway API。就是说这两个 Ambient 和这个 Gateway 在数据面是统一的。不，数据面它可能它的实现有时候不一样，它的数据面大多数用 Envoy。或者还有那个 Matt 有在 Tunnel， 但是它的控制面的 API 最终我们希望都是统一在 Gateway API 上面，都通过同一套的数据面控制面的 API 去统一管理它。对，因为 Ambient 的 Tunnel 只是它很底层的一个功能，它对四层七层功能应该还是和大家都一样嘛。都类似于你有很多 CNI 的插件对吧？对，你采用不同 CNI， 但是对你来说，其实你不关注它 CNI 到怎么实现的，对你来说你上面的我使用的网络功能是一样的。对，因为我看到 Ambient 其实在。四层七层功能还是很丰富，对，比 Gateway 应该要丰富。它主要的目的还是为了说要去，让社会设备真正成为一个基础设施，因为现在 sidecar 的方式部署，它对用户的用是有感知的嘛。我提个简单的，可能不成熟啊，就是疑问，比如说我把 Ambient 的这个 Tunnel 换掉，是不是它就是 Gateway 这样一个模式了？这个就是对 Tunnel 本身它也可以用 Envoy 去实现，最开始是一个版本是 Envoy 实现的，所以这个东西它怎么实现的并不影响它的部署模式， Emmet 是一种新的部署模式而已，它只是没有它把那个 Sidecar 从 Pod 中拿出来放到了 Node 上面去，把 Viewpoint 放到 Deployment 里面去，它只是部署模式不一样的。哎呀，这样子，哎，希望回答这个问题啊。那后面还有一个同学有问题。哪一位请举手。就是您刚刚提到这个用这个Envoy做这个东西向流量治理嘛啊。
就是我想问个问题啊，就是现在有很多趋势啊，就是像这种用 Envoy 做这个 sidecar 啊，这个有的是这个编车这个一个进程一个编车，现在也有这种流行是说用一个就是一个数组机或者一个虚拟机上面跑一个这个进程，然后服务所有的这个上面的 pod。那你有没有看到这种一种趋势，就是这个怎么看，就是说以后可能又会有这个叫做合久必分分久必合啊，就是说可能以后就是一个 gateway 啊放在中间，然后不管是集群内和集群外的这个流量或者跨集群的流量，这个所谓东西向的流量，就是包括微服务到微服务啊，全部由这个中间的这个所谓 gateway 的 envoy 来做治理啊，您认为会不会有这样的趋势啊？我觉得可能不会啊，因为你说那个模式可能就是我们之前那种，企业效益总线里面那个 service bus 的模式是吧？我觉得可能不会啊，因为毕竟我们现在的应用的形态跟之前那种企业用的形态不一样了啊。你通过一个集中总线去为成百上千的微服务去通信，可能那个它不是一个很好的模式，对吧？你。Waypoint 它其实也是一个 deployment， 它是按照服务的身份去部署，它也不是一个集中的，可以，所以说它其实上可以粗浅的理解为吧，我就把 Waypoint 可以理解成 Source Bus 和 Sidecar 中间的一个载中的模式，我是这么理解的啊。但是我觉得完全回到 Source Bus 的模式可能也不太现实啊。那。还有一个同学，OK， 我就是问一下做租户的问题，因为我是使用过 Gateway API 的，但是我也问过这个问题在社区里边，在社区里边回答的问题你也回答过我，但是我也觉得你回答的不是我想要的，就是说比如说我们现在创造一个 gateway， 比如说 Envoy gateway， 那么其实是通过 controller name 来去指定的嘛，那比如说一个 gateway 还有 gateway class， 但是如果我想在就是说集群里面去通过修改 Envoy proxy 的配置来达到比如说多副本 Envoy 的多副本，那这个东西可能说比如说我一个生产需要一个 pod 就够了，那我可能开发我需要五六个来去支撑这种流量，但是当时比如说你包括你还有一个就是项目的 maintainer 的回答是使用多租户的功能，但是有没有一种其他的解决方案呢，比如说是通过自定义多个 Envoy proxy 的配置来达到启动多个 Envoy 的实例，这种 Envoy gateway 的实例这种方式，这是我想过的，但是可能不一定是正确的，所以需要跟你们去讨论一下。我大概理解这个意思，就是现在我们提供了那个 EnvoyProxy 这个 CRD 嘛，它可以去配置说我们那个 Gateway 它有好多副本数，然后后面我们可能会但是这个 EnvoyProxy 这个 CRD 它是绑定在 Gateway Class 上的，就后面我们可能会支持就是说在集群里面有多个 Gateway Class，然后这不同的 gateway class 呢，就对应了不同组不同那个 EnvoyProxy 配置的gateway， 就能够解决你刚刚说的那个问题。这个是通过我一次安装，比如说 HAM 安装一次就能够实现这个功能吗？还是说我必须要有 HAM 指定多个controller name 来去做这个？这个可能需要在 Gateway Class 里面去做那个配置，也还有在那个EG 的启动配置里面也需要去指定这个 Controller 的那个 Name。OK， 可以。OK， 那感谢大家的收听，今天的那个议题就结束了，谢谢大家。